大家好，我是明星。过年做一道糖醋鱼，口感酸甜，孩子太爱吃。老板推荐我买斑点鱼，刺比较少，花了23元买了一小段，也就一斤多一点，直接叫老板切好了，回家只要把它清洗干净就可以了。倒入清水，把它清洗2到3遍。没刮干净的黑膜用手处理一下。洗干净沥干水分放碗里，然后倒回原来的碗，然后倒入一小勺生抽增加底味，一勺料酒去腥，用手充分的抓拌均匀，再腌制15分钟。准备青红椒、洋葱，把洋葱切成小丁，青椒也切小丁，全部切好放盘子里。青红椒切青，切好也放盘子里备用。最重要的是这一碗糖醋汁了，糖醋鱼好不好吃全靠它。配料我已经打在屏幕上方了，把糖醋汁调好，在做菜的时候就不会手忙脚乱了。倒入少许清水，这番茄酱是吃炸鸡块剩下的，今天终于派上用场了。再用勺子搅拌均匀，搅拌至白糖融化备用。热锅冷油，油热放入腌制好的鱼块煎，鱼块最好用厨房纸擦干，避免油溅出来。用中小火慢慢煎，先别急着去翻动它，煎至一面微黄翻一面煎，这样鱼块才不会粘锅。也可以用不粘锅煎更简单。经常的翻动两面煎，把它煎至两面金黄熟透即可出锅，把它放盘子里摆好。再起锅烧油炒糖醋汁，油热放入洋葱、青椒煸炒，中火炒出它们的香味，再倒入调好的糖醋汁，把它煮至汤汁浓稠，像这样子就可以出锅啦。然后把它淋入鱼块的上面，再撒上青红椒点缀一下，糖醋鱼块做好啦，外酥里嫩，口感酸酸甜甜的，特别下饭的一道菜，喜欢的朋友可以试试哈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，感谢您的观看，我们明天见。